着下步不选动物，先天不足，小兵迷路，队友不顾，团战全输还会偷渡。这就是我们动物，追到对面相扑，让它过马路也会被小狗吓哭。全靠我们动物，强到人人嫉妒，到底谁本体谁花枝心里清楚。妈妈哈哈滚滚啾啾嗷呜，爱的是我们动物，功名深藏不露，英雄没我们只能算跳广场舞。多亏我们动物，三江人头守护，高原放日它一踩下表情辽酷，兔孙雪豹还有藏狐。太酷了！歌里为什么没我百兽之王啊？为什么也没有我？神秘动物不算动物吗？我们就算动物嘛，为什么也没有我？我这样的耳朵，难道还不算动物？那就看看，你不算，百兽之王必须在这里。